突然有一天，你受到了国王的召见，国王告诉你，公主被一条口吐烈焰的巨龙给掳走了。身为勇者的你，一定要踏上旅程拯救公主。而勇者，你的名字就是勇者啊啊啊啊！干嘛？不是小时候玩勇者斗恶龙取名字都是用那个第一个字恋爱啊啊啊啊吗？对了，大家一定都很熟悉这种勇者杀死巨龙、拯救公主的典型 RPG 故事。而这种勇者冒险的起点，就是我们今天要说的《尼伯龙根之歌》。啊，所以不是勇者斗恶龙吗？当然，固化我们对于勇者形象的记忆，的确是勇者斗恶龙。不过，这种勇者杀死巨龙、获得巨大财富的原点，最像的就是《尼伯龙根之歌》。而且，如果要追根溯源的话，《勇者斗恶龙》也是受到世界第一款 RPG 游戏《创世纪》的影响。而《创世纪》也是从桌上游戏《龙与地下城》中汲取灵感。那照这样说，《龙与地下城》又是受到什么的影响呢？讲到这里，不单单只是《龙与地下城》受到影响，因为《龙与地下城》的源头是影响整个现代奇幻文学的大师 J.R.R. 托尔金。哇，魔戒啊！托尔金作为一位语言学家，各种流传下来的英雄史诗肯定没有少读。不然怎么可能写得出像《魔戒》这样的巨作？其中这个《尼伯龙根之歌》就有很多要素，明显影响了《哈比人》跟《魔戒》。尼伯龙根之歌的主人公叫齐格飞，据说齐格飞相当勇敢，而且力大无穷。齐格飞在很年轻时便到处历险，也因此累积了巨大的财富。他最有名的战役就是他用了魔剑格拉莫杀了巨龙法夫纳后，取得尼伯龙根的宝藏和一件隐身衣。就是哈比人里面的巨龙史矛革嘛。对，那一把屠龙剑格拉莫也跟哈比人里面一样，是由断剑的碎片打造而成的。齐格飞杀死巨龙后，沐浴在龙血之中，从此便刀枪不入。但是那个时候刚好有一片树叶掉落在他的背后，这个叶子盖到的地方就成为他全身唯一的致命要害。他的阿基里斯剑是史矛革身上也有一个唯一的弱点嘛？托尔金把它挪用到龙的身上就对了。对啊，那魔戒可以隐身，也是从这边挪过来的嘛。后来齐格飞听说勃艮第国王的姐姐克里姆希尔特公主是个正妹，就决定向她求婚。只是听说就想要娶人家，我看她是没有用过交友软体。不过国王公特尔说，好啊，你要娶我的姐姐可以，但是你要先帮我迎娶冰岛女王布伦希尔特。而冰岛女王则要求要跟她求婚得先跟她较量三场田径竞赛，分别是标枪、直石和跳远，而且还要三项都获胜。这女王也是想得很远，那个先验一下未来的老公有没有动摇。反正呢，齐格飞靠着隐身衣的魔力帮助了公特尔赢得比赛，于是两对新人双双完婚。但是新婚之夜，布伦希尔特拒绝圆房。我看是被他发现公特尔根本没有本事吧，而且还把公特尔捆绑并吊了起来。这是什么神推？不知道。总之呢，在公特尔的拜托之下，齐格飞只好再次用隐身衣潜入了布伦希尔特的房间，并将其制服，还带走了他的腰带和戒指。这是娶了人家的意思吗？就售后服务咯。然后呢，把戒指交给了自己的新婚妻子克里姆希尔特。所以这枚戒指就是魔戒的原型吗？其实小说里的魔戒比较像是巨龙法夫纳的宝藏里的一枚戒指。在法夫纳众多收藏中有一枚很特别的戒指，那有的说法说那一枚戒指能够带领着持有者找到黄金，也有人说那一枚戒指会诅咒持有者。其实想一想差不多啦，毕竟拿这种戒指怎么想感觉都会被人家追杀，也算是一种诅咒啦。对啦，就跟小说里的魔戒一样啊，就大家都要抢啊。所以托尔金其实算是把这个权力给具体化了。当然，这也只是尼伯龙根之歌的一小部分哦。但只是这一小部分就对后面的作品影响这么深远。虽然这个尼伯龙根的故事也是受到很多其他的史诗作品影响，
比方说冰岛的埃达、贝武夫、北欧神话的西格鲁德等等。不过这段故事里的众多要素的确影响了我们现代勇者的典型，比方说热爱宝藏的喷火巨龙，勇敢斩杀巨龙然后获得宝藏的勇者，而尼伯龙根之歌自己也造就了深远的影响。托尔金不说啊，华格纳也因而写出了尼伯龙根的指环，但那又是另外一则故事了。所有的故事都有起点，从最早的勇者屠龙的原型尼伯龙根之歌，一直到了托尔金的魔戒，再到勇者斗恶龙，而这样的传说也将持续流传下去。